嘿，hey, 我今天坐过山车坐的有点晕了，没有坐太多了。我想确认一下，昨天晚上和今天的事情，都是真的吗？什么事儿、啊？你现在真的是我男朋友了吗？你早上已经怀疑过了，你是不信任我还是对你自己不自信？ 我就是觉得你有点太玄幻了，你打我一下，你让我感觉一下疼不疼？你打我我就知道了，我看我是不是在做梦？快打呀，快点儿！我啰嗦别觉得麻烦，实在是只是练习欢。可为什么每次见到你还是忐忑不？

那你可以再求我一下，嗯、再肉麻一下。嗯、没机会了，我回去了。<说>明天开始不准再问这个问题，听到没？嗯、是。啊，这个行，我先给你，你帮我保管一下，不然我估计没法交代，你懂的。嗯。走了、啊，是吧？拜拜。 拜拜，我摁了啊，嗯，不要舍不得我啊，有点太直接了吧，拜拜，拜拜,拜。 第一次参加杀青仪式，你是的了一紧不紧张？紧张。啊嗯。嗯哎呀，太明显了。哎，我说你们两个能不能收敛一点啊？你照顾一下我这个单身狗的感受好不好？我已经收敛了，要不然我就抱着他进来。强强、啊、知道了。哎、我早知道了，好不好、啊？恭喜啊！谢谢谢谢。谢谢谢谢是他推荐你过来的。哦、嗯，谢演、哎。差不多了。 哎，好，到齐了。走走走走走，哎，你看不怕被拍到。辛苦了，啊，几位。辛苦了，导演。辛苦导演。辛苦了，陆总。辛苦了。嗯，这段时间大家辛苦了，被我虐得不轻。也非常感谢大家对大挂篮的付出，谢谢。导演，我们一起拍张照片吧。哦，好。来，大家一起拍个照啊，合影合影。来，陆总。来，中哥。 走吧，来，过来过来，嘿、哎，哇，谢谢。哎，哎来来来，谢谢导演。你这个颜色很好看。嗯、别看我，看镜头。嗯、看镜头。你先看，我再看。你先看。快一点。看嘛。你先看。我看。谢谢谢谢，换换个位置，换个位置。 来，我们聚拢一点啊！别看我，看镜头。好，大家再靠拢一点，靠拢。来，一、二、三，杀青大吉！杀青大吉，大卖大卖大卖！好看镜头，再来一个啊！杀青。 那我们开餐，好，开餐，开餐。大明星，大大明星，一朵花哪够啊？<laughs>